我是笑笑。在以前的时候，如果说一个女人是寡妇的话，那么呢，大家就会感觉这个女人的命真的好苦呀。因为没有什么呢，比没有老公是一辈子最难受的事情了。但是在我们村里面呢，有一个寡妇呢，日子确实过得风生水起。前几年的时候呢，她老公因为车祸去世了，当时呢，包赔了80万。80万在农村的话，真的是一个不小的数字。而且她的儿子呢，当时她有一个儿子，儿子现在呢是公公婆婆看着呢。人家现在小寡妇呢过的日子呀，真的非常棒。第一呢，有钱以后呢，就开了一间门市，在卖衣服，然后生意也是非常好，卖的是男装，而且村里面，就我们村里几乎上所有的男人都是去他开的店里买衣服的，而且有很多男人呢，时不时的总想给人家献一点殷勤。人家现在孩子不用看，而且有钱，还做着老板娘，而且呢，前几天又刚换了一个男朋友。去年的时候，人家找了一个长得非常帅的一个男生做男朋友，而且那个男生呢还没有结过婚呢，这不又分手了，又找了一个30岁左右的一个男士，也是还没有结婚呢。因为现在在农村呢，有很多这些30岁左右还没有娶到媳妇儿的男青年，在他们的眼中呢，因为毕竟这个年龄段的女孩子比较少，所以说对他们来说，就离婚女士也是比较抢手的。所以说我们村里的小寡妇呢，就成了这些30岁还没有娶到媳妇儿的男人的抢手货。所以说人家呢，男朋友也不缺，也不缺那些给他献殷勤的男人，而且日子过得有钱，孩子也有人看。我们村里有很多的女人呢，在背后都议论说，你看人家的日子过得比咱呢有老公还要过得好，咱有老公每天又要看孩子，而且老公也挣不了几个钱，看看人家这日子过的。以前都说寡妇是非常命苦的，村里面很多的女人都在背后议论说，我感觉她的日子怎么过得却是这么幸福呢？因为时代不同了，所以说呢，幸福不幸福也不一定说你是寡妇就不幸福，是不是？幸福了全是靠你自己去感受的。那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给我